玩潮逼外设，争做电竞新技能。那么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阿电。那么在今年的4月份啊，那可创的朋友呢突然来找到我，跟我说可创也要开始做磁轴了。那并且询问了我磁轴用户的痛点在哪里，需要怎么样的功能，怎么样才算是一个好的磁轴键盘。那我也是作为一个磁轴键盘的玩家，跟可创的人沟通了一下，我跟他们说目前就是5大点。精度、驱动、死区、使用便捷性以及价格。那在提出了这些建议之后呢，可创也是一直在精心的钻研，在5月份做出了第一批样机，我也很有幸的参与了进来。那在第一版固件的 0.1 毫米的无线段处，到如今啊最新固件的 0.1 毫米稳定使用，那可以说我是见证了可创 Q1H1 的成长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唠一唠这一把匠心之作吧。可创 Q1H1 的外观呢，与普通轴的可创 Q1 一样，都为75配列布局，四周边框都是做了加宽的处理。那全铝外壳摸起来会带有一些的磨砂感，那整体的质量呢还是非常在线的。有阳极氧化以及喷砂2种版本可以选择。那可以说啊，75配列算是在磁轴里最实用的了。那我个人呢也是十分喜欢这一款75旋钮配列的。那我选择的是一个黑色的配色，键帽为黑白红颜色搭配，材质为 PBT 的 OSA 高度键帽。那打起来呢会有一种手指陷进去的感觉，会比较符合朋友们的点击习惯。整体触感呢是偏微微磨砂感的，那使用的寿命呢应该是比较长的，不容易打油。可创 Q1H1 使用的是可创与佳达龙联名的星云磁轴。那点击力度呢会偏大，会有些许的发涩感。那目前呢这款磁轴的点击手感呢应该算是在磁轴里不错的了。那声音呢也开始微微偏向正常的机械轴的声音。那轴体的稳定性呢都处于中等水平，不用力会微微晃动，按下晃动与不用力微微晃动的幅度一致，那保持的还算是不错的。但是大键呢依旧是可创家一贯的拉垮。然后摇摇晃晃，左右不稳，那摁压的声音也是非常的散。那这一点呢，我觉得是一个比较大的缺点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一起来听一听这款搭载了 Gasky 结构的可创 Q1H1 的按键音吧。在性能方面啊，目前这些大厂的磁轴精度呢都做得很不错啊，不会像刚开始的国产磁轴一样不稳定了，并且呢，比起第一版的固件，现在最新版本的稳定性啊是好的太多了。那在我使用下来呢，按照正常 0.1 毫米的键程呢是很稳定的，不会断触了。那我估计呢，它就是往上调了一点点的死区，在5月7月中快速松开时啊，还是会有一些长环短蓝条啊，不是很极限的感觉。所以啊，它对刚入坑的磁轴小白上手呢会更加友好一些。那刚开始可创问我建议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建议啊就是上网页驱动，以及要玩上网页驱动上的大部分功能。那可创呢也是听取了，那推出的是网页驱动，但是那我不知道是不是我网络的问题啊，反正我进可创的网页驱动会加载很长一段时间，然后打港服的时候呢，挂加速器后是打不开的，所以如果你是打瓦，港服中途想调 RT 啊，还是会比较麻烦的。那说回我们的驱动本体啊，那可创这个驱动整体的 UI 界面还算是比较容易看的，也很简洁。那第一界面呢，就是直接调整行程、RT、演示键程、测试按键4大功能。上面呢分页还有 TGL、DKS、手柄模拟等等分页功能。RT 调整呢可以一次多选，并且会实时保存在驱动中，不会重新打开后重置掉。键位图左侧呢可以切换配置啊，但是目前似乎还是没有跟巫挺一样靠 FN 键一键可以切换配置的，希望后续还是可以跟进的啦。那驱动第2页呢是改键值、改 FN 层的，第3页是灯光。那这灯光呢，我觉得是在磁轴键盘里表现非常不错的。那每一个键帽的四周呢都会被7彩流光点亮，亮度非常之高。那匀度呢也会很不错。那第4页就是键盘红，也就是 DKS 啦。
第5页是固件更新啊，这一个固件更新呢，我要说一嘴了。目前的固件更新啊，还是需要下载一个 OTA 工具的，应该是 OTA 工具。那它那个 OTA 工具啊是全英文的，那咱也看不懂啊，就乱按，那这可能会导致朋友们在使用的时候呢容易按错啊。所以说，我觉得啊，可创要尽快把在线网页 OTA 固件赶上进度了。好了，那带你们看完了这一圈，大家觉得可创 Q1H1 怎么样了？那如果想入手的朋友们啊，可以在7月15号蹲一蹲，那全平台发售哦。那售价嘛，那可创的键盘懂，4位数。好了，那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喜欢这一期视频呢，不妨一键3连，这是对我最大的支持。如果想我评测什么外设的话，可以留言或者私信我。我是阿弟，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